曲线脱北，被俘朝军请求移送韩国。乌克兰援军抵达，红军村反击战开启，布达诺夫中将痛击俄军。乌怒袭莫斯科州，俄3条输油管瘫痪。黑海沦陷，乌军轰炸图阿普谢港，切断俄关键补给。海王星出动，精准制导俄2大能源设施，变电站成停电站，发电厂成火葬场。战俘入乌获批，特朗普做最终决定。精彩资讯马上开始。乌克兰的顽强抵抗让俄军看不到侵略战争胜利的希望，结果证明，协助作战的朝鲜士兵同样饱受打击。不过，朝军到底有不少聪明人，他们不知主动还是被动，频繁被乌军俘虏，随后请求乌军把他们送到韩国接受正义制裁。这下真不知道是在惩罚他们，还是在奖励他们。据法新社报道，去年2名被乌克兰俘虏的朝鲜士兵有了新动向。这2位爷刚开始被捕时，号称接受过最专业的军事训练，任何严刑拷打都绝对无法让他们开口，除非把他们送到首尔。因为听说首尔那边的刑讯手段骇人听闻，只要把他们送到首尔，立马全招。这些话越听越不对劲儿。直到不久前，一名给韩国情报机构拍纪录片的制片人现身，2位被俘士兵才像见到太阳，泪眼婆娑地表示他们很愿意接受采访，不过请求制片人带他们去韩国。这下真相大白，原来协助俄军参战的朝鲜士兵都在玩曲线脱北。不过这也不能怪这些朝鲜士兵背叛革命。据韩国情报部门国情院采访透露，朝兵抵达战场前甚至不知道自己要去干嘛，只听说伟大领袖的朋友有麻烦，需要他们帮个小忙，哪怕他们连乌克兰在哪都不知道。虽然只是帮小忙，但组织也要求他们拿出朝鲜士兵的血性和担当。顾名思义，朝兵要尽量避免被俘，一旦被俘，尽快以自绝于人民的方式对自己展开人道毁灭，尤其是受伤时，要求立马引爆手榴弹，让敌人和自己一同沐浴在太阳的光辉下。那如果朝兵使尽浑身解数还是不幸被俘怎么办？曾探视过被俘朝兵的韩国国会议员刘永元表示，如果将这些朝兵原路送回朝鲜军营中，那么他们的长官将帮助他们展现朝兵的血性与担当，就是判处他们死刑。根据国情院公布数据，现在大概有1万多名朝军部署在俄罗斯境内，其中约有2000多人永远地埋在了异国他乡。剩下的人被派往库尔斯克等边境地区，协助俄军完成侵略乌克兰的事业。按照战场演变形势，这个数字日后只会接着增加。在火力军看来，被俘朝兵的反应并不让人吃惊，朝鲜脱北运动经久不衰，更不用说不少士兵已经意识到自己竟然被组织卖到战场当炮灰，脱北意愿只会更强烈。这下终于有前往韩国的希望，难免想尝试一番。当然，不尝试也不行，如果乌克兰将他们遣返回朝营，那么战场上恐怕又要多几座无名的新坟。有意思的是，早些时候老挝和古巴也相继爆出将向俄罗斯派遣军队，古巴更是夸下海口，表示将出动2.5万步兵帮助俄军完成侵略大业。估计也是看到了朝兵水深火热的现状，两国才会急忙澄清说这是假消息。至于被俘2位朝兵是否能如愿前往他们心心念念的首尔，我们不妨拭目以待。被俘朝兵的采访闹剧结束，俄军在红军村的闹剧却才刚刚开始。之前，普京叫嚣已经派出重兵包围红军村，奉劝城内乌军投降，现在却成了哑巴，只因乌克兰援军的反击，打得俄军哑口无言。普京号召11000名俄兵包围红军村的时候，不少人还为乌军捏了一把汗。不过，正如泽连斯基所言，局势虽然严峻，但绝对称不上完蛋。这不，乌克兰援军紧随而至，这次援军人数多达16000人，配备268辆装甲车、169门火炮。说实话，无论人数还是装备，都远超火力军的估计。另外，乌军还在城西北赫里什涅部署了2线战略预备队，算是做好将城内俄军一网打尽的打算。除此之外，乌情报局下属帖木尔特种部队140快反部队也在布达诺夫中将率领下进入红军村中，反击战一触即发。
增援乌军刚抵达红军村，就取得关键性进展。俄军位于罗金斯克耶西面与南面的阵地被瞬间推平，俄军士兵根本来不及反抗，就被乌军消灭。这波攻击打开了乌军出入的大门，在罗金斯克耶东部方向，乌军同样彻底清除了俄军阵地，顺利恢复了对 T0524公路的控制。该公路作为红军村北部最重要的补给线，拿下这条线，乌军就相当于获得红军村持续作战的主动权。不过，乌军的反击并未停止，在城市北部的菜园区和工业区，乌克兰武装部队多次击溃俄国人进攻，完成对阵地防线的巩固，随后逐步压缩俄军活动空间，直到将俄军彻底赶出灰色地带。值得一提的是，意大利也为乌军反攻红军村的行动添了一把大祸。据俄罗斯军事媒体报道，他们发现意大利正通过特雷维索车站向乌克兰援助半人马座坦克歼击车、M113装甲车等等机动载具，数量之多足以武装5个机动旅。有段流出视频显示，第78旅的乌克兰士兵正驾驶意大利援助的半人马座坦克歼击车向俄军阵地发起冲锋，证实俄媒体所言非虚。另一边，布达诺夫中将指挥的特种部队也在发力。乌克兰国家公共广播电台报道称，铁木尔特种部队和140快反部队在红军村附近顺利完成机降作战。现场视频显示，至少有2架黑鹰参与，他们以超低空飞行躲避俄军监测，直接进入俄军宣布占领的区域，落地后立马展开行动，迅速夺回并清理进出红军村的重要道路。整体来看，红军村反击战已取得初步胜利。不过，火力军认为乌军千万不能因短暂的胜利而放松警惕。毕竟，之前俄军能成功渗透进红军村，就是因为有懈怠的乌军指挥官谎报军情，把灰色地带报告为已控制地带。俄军偷偷摸摸赶到那里，发现一个人都没有，立马喊上队友蜂拥而入。对此，乌军总司令希尔斯基特意在红军村召开军官会议，强调任何玩忽职守的指挥官都会被他亲手送上法庭。这个警告应该会让乌军的低级失误减少。目前，红军村局势已经回到乌军控制之中。为了拿下该城，俄军在1年时间里砸进数万人，却无一幸免，通通成了炮灰。到年尾一合计，却只推进了7000米。相信当俄军再也没有人可以砸的时候，1年推进的7000米将在1天内被收回。正如失人存地，人地皆失；失地存人，人地皆存。除了在红军村发动反击，乌军还向莫斯科发动袭击。这一次，俄罗斯的补给系统遭到空前打击。为了抵御乌克兰对莫斯科及附近地区的空袭，俄军在莫斯科摆出铁桶阵，对城市与周边地区做了周密的布防。事实证明，俄军又做了一次无用功。据乌克兰情报局消息，他们在俄罗斯境内完成了一次高精度的打击行动，目标是莫斯科拉面斯克地区的环形成品油输油管道。这条管道来头不小，是俄罗斯极为重要的军事设施，全长400公里，每年可以输送多达74亿公斤军用油料，包括汽油、柴油和航空燃料。为了保障该管道安全，俄罗斯在3条主干管线上部署了大量反无人机防护网和武装安保力量。结果，俄军面对乌克兰情报人员的行动，完全没有招架之力，防护措施几乎成了防护厕纸，轻轻一捅就破，3条主干线同时爆炸，俄罗斯核心管道系统当场宣告瘫痪。这一波打击不仅摧毁了俄罗斯的能源枢纽网络，还对俄军的燃料供应体系以及莫斯科地区的经济社会稳定造成巨大打击。正如乌克兰情报局局长布达诺夫中将所述，这次打击造成的影响比美国和欧洲的制裁都更加有力。说起来，乌克兰情报部门一直都在俄罗斯境内执行这类行动，但一直都在小打小闹。对俄军而言，类似于蚊子叮咬在胳膊上，不痛不痒，因此他们完全想不到这个蚊子一夜之间会变得跟大象一样庞大，一口咬上去，疼得莫斯科头皮发麻。当然，乌军对俄运输枢纽的打击并不局限于环形输油管道，黑海方向的图阿普谢港同样沦陷了。该港口位于黑海沿岸，2013年开始投入使用，被誉为俄罗斯陆上储罐和油轮之间石油及石油产品转运的主要枢纽，年转运能力高达700万吨，可容纳长度达250米，吃水深度达15米的船舶，属于俄罗斯石油公司在南部地区的主要出口门户，同时也在俄罗斯石油出口中几乎发挥着老大哥的物流作用。从网上流传的视频可以看出，乌克兰的袭击侧重于打击与中央平台连接的陆上主要储油设施以及海上停泊的油轮，一通狂轰滥炸，石油码头当场变成了燃油码头，后面甚至引发2次爆炸。
如此猛烈的打击，也就意味着该港口的运营或许要断数周甚至数月。图阿普谢港距离前线约500公里，乌克兰的精准打击无不预示乌军拥有着在黑海地区进行持续袭击的能力，这一点就足以让俄罗斯战略布局乱阵脚了。只是可怜俄罗斯石油公司忙不过来，前脚刚被美国大手制裁，现在又被乌克兰抽巴掌。不过受伤的不止图阿普谢港，他的2位好兄弟奥廖尔火力发电厂和新布里扬斯克变电站也在相隔不长的时间遭到了乌克兰致命打击，而且这一次袭击由我们的老朋友海王星完成。据乌克兰海军透露，他们使用海王星导弹成功对俄罗斯奥廖尔地区的2个重要能源设施进行了致命打击。这2个设施来头虽然不如图阿普谢港，但也算小头目级别的存在。他们深度参与支持俄罗斯军工联合体的项目，为联合体所在地区提供电力。但经过海王星洗礼，变电站成停电站，发电厂成火葬场，俄罗斯军工联合体恐怕很长一段时间无法再为俄军提供稳定的侵略资源。除了俄乌战场，欧洲和美洲方面同样也有几条很有意思的小资讯。之前我们提过，俄罗斯为了回应美国核威胁，接连来了几波骚操作，例如宣布海神、海燕跟美国核武器打擂台，或者出动1276TD 运输机给委内瑞拉送物资。这些行为，火力军都用坟头蹦迪来描述。不过，俄罗斯厉害的地方就在于，他们不但喜欢坟头蹦迪，还痴迷于灵堂 K 歌。据比利时国防部长特奥弗兰肯透露，多架无人机在短短24小时内接连2次出现在克莱恩布罗霍尔空军基地上空。尽管第2起事件发生后，比利时立马派出警用直升机进行追捕，但未能成功拦截下来。那些无人机来的时候慢吞吞，逃的时候却比兔子跑得还快。虽然这位国防部长并未直接点出俄罗斯是幕后指使，但联系俄罗斯近期对欧洲领空的频繁侵扰，无人机真正的主人是谁，大家心里都清楚。不过，俄军骚扰的军事基地不少，为什么偏偏骚扰这个基地，就引起了欧洲的集体愤慨。原因很简单，这个基地是美国核武器部署所在地，除了核武，该基地还驻扎着 F-16战斗机，并将于2027年开始部署 F-35战斗机。根据比利时新闻媒体的报道，这些无人机都是用来侦察战斗机和弹药的。火力军只能说好家伙，俄罗斯是真想美国介入俄乌战争啊！之前试射核武器，白宫好歹还能当作俄罗斯是脾气来了，做正常的军事回应。可这波偷窥克莱恩布罗赫尔空军基地，几乎坐实是在挑衅北约的核威慑，表明美军的威慑威不了一点。除了对核基地的侵扰，比利时军队还透露，他们在德国边境的艾尔森伯恩训练基地上空曾检测到15架不明无人机。这些无人机随后进入德国领空，无论是对美国核基地的窥视，还是对欧洲国家屡教不改的无人机侵扰，都足以说明俄罗斯在作死的路上正越走越远。莫斯科已经完全沉浸在自己灵堂 K 歌的艺术中了。或许是再也无法忍受俄罗斯的挑衅，五角大楼突然批准允许战俘入屋。据 CNN 援引美国和欧洲官员的话，五角大楼已批准向乌克兰转运战俘，并认为此举不会减少美国的导弹库存，表明转运的可能性很大。实话实说，战俘入屋这事很早就在提了，而且就差临门一脚。结果普京一通电话威胁战俘不会改变俄乌战场局势，反而会加剧事态，一下让特朗普改变心意。加上战俘具体操作上还有颇多问题需要解决，特朗普于是拒绝向泽连斯基提供这枚能打到普京后院的大导弹。但现在情况或许又有了变化。据 CNN 报道称，特朗普拒绝向乌克兰提供战俘的最大原因，或许并非害怕俄乌局势加剧，又或者嫌操作麻烦，而是不想把可以保护美国的东西拱手让给别人。这就好比一个人手里虽然有很多把枪，但让他分享一把枪给别人，恐怕也是不太愿意的。但经过五角大楼分析发现，关于战俘的供应安全操作问题或许没有想象中困难。五角大楼似乎找到了一种方法，保证美国依然拥有战俘的主导使用权。目前，五角大楼的官员批准战俘可以向乌克兰转运后，开始考虑怎样为乌克兰部署战俘。这种导弹通常在潜艇或舰艇上发射，乌克兰显然没有这种条件，因此欧洲官员建议五角大楼可以将战俘整合到战机等移动设备上。例如，乌克兰工程师之前就成功将英国风暴鹰营导弹改装到苏联时代的飞机上。
不过，要火力军看来，现在开香槟还是太早。五角大楼虽然完成批准，但战俘能否顺利进入乌克兰，最终还要看特朗普的答复。只能说可能性不小，但我们仍然需要保持观望的态度。好了，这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大家怎样看待援俄朝军曲线脱北的故事呢？您又认为未来战俘导弹能否顺利进入乌克兰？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讨论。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点个关注。我是火力军，下期见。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首先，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比例准确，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材质也说得过去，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价格确实比较亲民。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